那你怎么看你被处理的事儿？聊这个啊，我得跟你们好好分析分析。是咋呢？我觉得我让人点了。你想啊，那家店在那儿开多长时间了？那么多人，啥事儿都没有。我一去，扣还没解，给我给扣那儿。你们啊，就查查那家店去吧，里边没一个好人，真的。这是我的电话，10几号那天晚上的事儿，你要想起什么，你再给我打电话。啊，那这行。我这人呢也好交朋友啊，今天真着急，撤了啊。老同学，你们玩吧，我就对了啊，你们玩吧，脸红了，我这走了，我刚来走。哎，还脸红？你这大个，你抬上来点儿，你这刚从菜市场来呀？哎，你这个点来，你忙活了几头猪啊？这是？咱同学都等着，我都忙活几个呀？放心啊，留着劲儿的，一会儿忙活你。哎呀，这名人说话这气魄，气吞山河。妈呀，你懂啥叫气吞山河呀？你我不如你，你现在名人，都跟你说，名人也得遵纪守法。你自己说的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人间正道是沧桑，是吧？对，哎，同学们啊。你们可知道为什么我会在电视机前，就是强调这一句话，主要就是说给咱们班这位大健听。哎，你看多争气，真往心里去，记住了。好，哎，咱老师当年怎么教育咱们来着？好好学，学得好，滚犊子！来唱歌，哎，国明，整一个。喝多了不唱了。别，你刚才不说给钱你就唱吗？恁得给痛快了呀。哎呵，够不够？好家伙！你这样的话，那我只能哼哼一声。你省听了，够不够？那得哼哼几下。那你说，给多少你能唱？11.8万，我给你唱到天亮。11.8万，11.8，你给我扯什么毛娄子？你把你洗干净，你值不值11.8万？停手！在这儿的同学，我是警察，你们再打，给你们送派出所去。我刚从那儿回来，巧了吗？那也不能打呀！李老师走了吧？行，别动，别打了！真会贱，有俩臭子儿在那摇头尾巴晃。上学的时候咱说干他，今天又把他干了吧？以后咱见他一次干他一次，就这么干。但是确实有俩臭起来。多啥呀？我马上也就起来了。你起来咋起来啊？我听你劝，吃饱饭啊，正经找了个大师，大师教我做了个法事，我已经清洗了我的血债了。从今以后，我就大红大紫，名扬天下。你还要大红大紫？你已经红了，你再大红大紫，你还想干啥呀？你那格局都低了，我是那种，真的就是天下扬名、人尽皆知的那种。你可以不信，就今天，在市场上，2个刑警队的刑警主动来找我交朋友，什么概念？刑警找你干啥呀？你犯啥事了？这都啥思想啊！我跟你说，不认识点刑警怎么行走江湖？就自从这2个人找我交了朋友，我敢保证啊，
以后市场上全是我碰上。你那市场都啥人啊？需要认识刑警？就这牌面儿，那是啥？卡了我给二三，一等奖3万，这不就给你办的？在这场郁闷的同学聚会后，老舅看到了这个东西，他又精神了，觉得离小轿车又近了一步。把衣服脱了啊，太埋汰了。咱家买车还差多少钱啊7万3，咋了？很快差个4万3了。哎呀妈，厂里一下发这么多奖金啊？并没有，那咋了？我能先保个密。哎呀妈，贱嗖！洗手。我呢是到咱们这儿当厂长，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恢复咱们厂子60、70年代的辉煌。那么如果想再现这种辉煌的话，最核心的就是技术，技术最核心的永远是人。今天我们在座的都是技术骨干，这样好不好？我们呢先认识一下，啊，我先点个名，点到谁啊，谁举个手，好吧？赵海龙，到，厂长好。好。刘野，到，好，小刘坐，坐。崔国明，厂长，他没来，这个崔国明名字很熟啊，他去哪儿了？请假了。爱就是你，幸运的女孩，给我你的欢笑，让我们一起来为你缤纷的年代。嗨 ，You know I love you 是什么？给我你的心情，不要解决我们的缺席。哎。你瞅啥呀？各位观众你先瞅朋友们，我的。上一位选手演唱的好不好呀？不好。那好吧，那么有请下一位选手崔国民登台演唱。这个崔国明，什么情况？啊，没听他那些异想天开的建议，这班都不上了？
可能还真是。他呀，去参加唱歌比赛，自认技术过硬，平时一向自视甚高，这都没问题。但他动不动就请假，咱也不知道他忙啥去，1、2天也见不到人，就没人管管他。你这老厂长在的时候就有点惯着他，觉得他是工大毕业的，技术也还行，那对他就睁只眼也就闭只眼。看来啊，我们得树一个典型喽。同意，不，我明白，明白，明白我去找他。哎，好嘞，厂长。小崔把办公室弄成这样，你也不管管？咋管呢？我也不是他领导。哎呀，要不张秘书，你跟厂长说一下，给我也封个官，我一定好好管管这个小崔。我也早看他就不顺眼了嘛。你自己看看啊，这哪像个办公室？这跟洗脚房有什么区别吗？洗脚房啥样啊？我没去过呀。张秘书，也没外人，你生活体验丰富，给我讲讲，给我讲讲。赵海龙，你等他回来，你赶紧让他收拾啊。明白，我就跟他说，是张秘书命令的，你看行吗？我也没有权利命令他。你再说了，我这都为了他好。你要是厂长看见了，你是不是得批评他？崔哥脸皮厚，不怕被批评。崔国明真的是你老舅？都看电视了吗？崔国明真的是我老舅，不信你们去问问老师。谁敢问老师啊？不信你们去问问王宁。真的是吗？你哪天参加的比赛啊？就上周4啊。单位派你去的？不是，我自己去的。上班时间去的？那肯定是。请假了吗？我唱咋样啊？唱的还行，这好嗓子真是随了你妈。可我现在就关心你什么时候升高工。我争取。爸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挂了啊。哎，我觉着国民肯定能拿名次。这俩孩子都随我，有艺术天分。你看，想当初那个长春电影制片厂，千里挑一都能把我挑上。你要不是家里成分不好，我现在就是电影明星。那我要是电影明星，我还能跟你过呀？你爱跟谁过跟谁过去，现在也不晚。得嘞，明儿我就找老张商量商量去。张三李四王二麻子，你爱找谁商量找谁商量去。你真放飞我啊！你飞得高高的，小心掉下来；飞得远远的，小心找不着家。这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你是糟老头子！老爷，啥叫高工啊？高工就是高级工程师啊，国家比较高的技术职称。你老舅要是靠谱点儿，勤快点儿，早就是高工了。你瞧我能当高工吗？你瞧，能，脚手架上的高工。那得让脚手架加固。是得加固。咋的？舌头肿了说不了话？干啥去啊？请假了吗？你管着吗？我跟你请。厂长说了，要抓典型。抓啥典型啊？能歌善舞典型，技术突出典型，还是仗义直言典型啊？我都是典型。是消极怠工典型。
哎，你说你这样不抓你抓谁呢？啊？那字儿念啥呀？来呀，抓我呀！哎啥？你说我说你这人，今儿这一天看电视啊！呸！哎，有啥说啥啊，老刘。就从现在以后，但凡是什么公安口、政界这个事儿啊，你出事儿了，你就咨询我，能办我肯定给你办了。公安口也行，就尤其是公安口。上回找我那俩哥们儿，你还记着不？你知道他们是啥警察？啥警察？刑警，就主要就是处理你们这种问题。这我啥问题？我现在脾气比以前好多了都。那是不是你那俩公安朋友过来看来了？哎，这儿呢，找不着。哎，正聊你呢。哎，啥意思？不是，少废话！这啥意思？别废话，跟我们走。不是，哎，这咋的朋友啊？这啥朋友啊？太烦人了！你躲开！我不躲开，你去我就躲开。我不去。哎，我唱给你听。我不想听。我1年365天，天天都不迟到。哎呦，那就364天迟到早退一家，行吗？不行。我爸是经理。你爸是经理，我就更不能不去了。行了。李小珍，你认真听我说，我以鼎庆楼少东家的身份正式告诉你，你被解雇了。滚蛋！你被开除了，我告诉你啊。你需要去参加全市的卡拉 OK 大赛吗？可以啊。那我能跟你一起去吗？可以。季翔，你觉得我能拿第1吗？谢谢。哼，厂长来了，这是视察工作啊，我们俩正好要去工区看看，走。等会儿，你们俩干嘛去？定期检修设备啊。我不来的话，你们俩去吗？去啊。去，工装不穿啊？哎呦，河雀，灰纹鸟。该扔的扔，该撕的撕。老舅，听说我妈妈唱歌跳舞和你一样好，是吗？那可不是，那就是他们瞎说的。他们就是在瞎说，因为你妈唱歌跳舞比我好多了。真的吗？那你上电视了，我妈能看到你吗？应该可以吧。老舅，你一定教我唱歌跳舞，我一定要登台，让妈妈看到我。好。时间不会停，列车已经掠过，而下一阵风，又有谁能懂此时的心情？来时的路那么宁静，你穿越在黑暗中；走时的路余晖满地，听见了钟声。是来自预选赛的第1名，来自省机械厂的
呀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由于崔国民演唱的歌曲《谁明浪子心》的带子出现了破损，无法正常播放。下面有请崔国民先生下台，有请下一位选手上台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不是那袋子你卷了吗？就反着卷两下。不是，我来都来了，那我这样，那我清唱好吗？那么有请崔国民先生为大家清唱。这首歌的名字叫《梦中的额吉》，额吉在蒙语里是妈妈的意思。我把这首歌献给我的外甥霍小阳，希望他能够跟他的妈妈早日团聚。谢谢。那一天，老舅的歌声冲到了我心里，我觉得我的灵魂都在颤抖。当老舅在台上险些落泪的那一刹那，我不知道他心里想的是可怜的我多一些，还是他那红颜命苦的姐姐，我的妈妈多一些。爸，你可真棒呀！你才知道你爸很棒吗？早就知道。但是我还真不知道唱歌还能赚钱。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荣誉。你的荣誉已经太多了，但是这次不一样，这次还有钱赚。咱家又多了3万块钱，那是不是马上就能买下地了？不急，再等等。你瞅瞅啊，奖杯一拿，全场轰动。咱厂的一些同事，各个部门都说了，要集体请崔哥喝酒，你的风采。你奖杯差点抡你媳妇儿头上啊！通知各部门，让他们按拼音首字母排序，轮流请我吃饭。收到。你就嘚瑟吧。当然了，拿了冠军，值得庆祝。不过得在干好自己的工作的前提下，你得研究一下什么时候能做高工。对，没错。我和海龙啊，是崔哥和嫂子介绍的。我现在都快生了，崔哥这么有才，又得了冠军，必须得给我孩子起个名字啊。对，你是真诚的还是救我呢？真诚的，快取个名字。你肚子里怀的是男孩还是女孩啊？算命的说是男孩，我也觉得是男孩。那咱就按照男孩的起，就叫他小智吧。小智。我小的时候呢，我爸对我期望太高了。上大学的时候，我本来想考艺术的，他非得让我考工大，好，我就考上了。胸怀大志，那我毕业以后，我想我一定要参加宇宙飞船的研发。现在呢，我连家里边这点事都研发不明白啊，所以我觉得志向啊不要太远大，
小一点的志向呢更好实现，幸福指数也会更高。要男孩就叫小志，听我哥的。你的志向啊，不是远大不远大的问题，是志向乱七八糟的问题。那你妈跑学校都快跑断腿了，上高中，哎呀，我能想起来的你的志向啊，就有诗人、哲学家、医学家（括弧是兽医）啊，还有电影编剧、服装设计、摇滚歌星。就差你想当国家副总理了。我看来呀，你那些志向，都是扯犊子的理想。现在我又有了一个新的理想，我在研究奥地利经济学派哈耶克，他的理念啊，我非常赞成。他说这个把一切交给市场，经济自然会好。苏联解体了。我也研究了一下独联体的这个工业结构，我觉得现在是自由贸易最好的时机，那儿是一个非常广阔的自由市场。我想我又会俄语，那么我为什么不去试一试呢？您觉得吧？我觉得你应该把土豆丝儿给季强送。好的。崔大爷，我也想业余时间搞点做独联体的外贸，但问题是我家现在没有钱儿。没钱对咱家是问题吗？那是答案。先别做了，季强，吃饭吧。你是崔国明。啊。哎呦，关注你好久了，没想到在这儿碰到你了啊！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我爸鼎庆楼总经理，我经常在这儿玩啊。哎呦。你的表演实在是太精彩了！我跟你说啊，卡拉 OK 大赛预赛跟决赛我全都看了。哦。看预赛的时候我就觉得你是冠军。哎呦，没想到决赛你竟然是清唱拿了冠军。你是？啊，你知道夜色吧？知道啊，全市最大的夜场。那是我开的。杨小姐，幸会。幸会。哎，有什么事儿吗？我实在是太欣赏你的歌声还有台风了。哎呦，如果你有机会能到我们那儿去演几场，咱们什么都好谈。我不行，我厂子里上班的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知道你们的上班不都是白天吗？我们晚上才开始呢，不耽误。哦，也是哈。那我想想。行。给我一个你的传呼机号吧。我没传呼机。哦，那你就给我一个座机号码吧。8333-238。你有笔吗？不用，记着8333-238。哎，厉害！啊，那行，我先走了啊，我不耽误你了。好。有空请你吃饭。哎，好，拜拜。哎，再见。再见啊。啊。你笑啥？快吃吧。一听见芝麻糊的叫卖声，我就再也坐不住。你这是咋了？想吃芝麻糊，我给你弄去啊。我就是想着二胖他妈小的时候，只要一听他外头喊江米糖嘞，他就哭着喊着让咱们给他买。他现在人在国外，也不知道有没有江米糖吃。人家那边啊是发达的国家，比江米糖更好吃的糖多了去了，你操这心干嘛？那也没有江米糖好吃。小红多长时间没给咱打电话了？2个月了。那你给他打个电话呗。我不打。都这么些年了，你怎么还生他的气呀？我没有啊。
你呀，就是管孩子太严，太严了，所以啊都叛逆，你就不该管孩子那么多。我管得多吗？还不多呀？那国明当年考中央音乐学院，你为什么拦着？他姐就是学艺术的，结果呢？再说了，一个男人唱歌跳舞，那还叫男人吗？我宁愿让他逃大粪，也不能让他干这行。你就是偏见。哎呀，是，他是依了你学了工科，可他真的喜欢吗？他在工作中找到幸福了吗？你看他多有艺术天赋呀，那唱个歌直接就能拿冠军。他做工程师，啊，职业稳定，收入稳定，你还不知足啊？可是他当年毕业的时候要到南方发展，你却非要让他回来。我到现在也没想明白，他回来有什么好？咱们的机械厂啊，都是苏联援建的。苏联援建的这个大厂子，大多数都在东北，他跑南方去有什么发展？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说不过你。梦梦又提买车的事了啊。提呗，也得慢慢的攒钱买啊。咱家攒钱的速度可比不了你花钱的速度。这海龙和张小梅结婚的时候，你就送了一台电冰箱和洗衣机，现在又认干儿子，咱啥家庭啊？咱就凭死工资吃饭的家庭，你天天哐哐这么往外花钱，妈呀，谁能受得了？那咋整啊？海龙本来家里条件就差，张小梅又看不起他，咱俩又是他俩的介绍人，让人家结婚，你不在这时候给人顶面啊？你给人顶面了，咱自己家咋整啊？再说了，我觉得张小梅就是看不上海龙。这两口子，我把话放这儿啊，早晚的事儿。哎呦，过不下去。你不盼着点好呢？你说这真是。我能跟你比得了啊？你这种乐观的精神，一般人都比不了。哎呦，这小崔呀，你行啊你呀！小崔，给我孙女签个名。没问题。谢谢，走。哎，小崔，哎，刘姐，你行吗？啊，又拿奖了，是不是？谢谢小崔，你行啊。厂长，这就是崔国明。小崔，哎，刘姐，我想你来摸摸我来。这位是新厂长。你好，厂长，我是崔国明。啊，久闻大名啊。您客气了。我听说怎么着，刚拿了一个唱歌比赛的冠军。是。挺给咱们厂子争光啊。那也没有。我听说你不太爱上班。重要的时候我都在。待会儿让他来包间吧。一会儿来包间。我听见了。咋还不去包厢？张秘书跟我说，厂里要把我树立成消极怠工的典型。去了我也是挨批，我现在是吃我。厂长新来的，咋说也得给点面子。我给他啥面子？我又没耽误工作，还能把我开了？就是，真要离开崔哥，咱厂那些古董的机器谁能玩得转呀？小崔。
是啊，菜不错。啊，厂长，杵那儿干啥？赶紧的吧！啊，好，借用一下啊。我先敬各位领导一杯，以水代酒，不胜敬意。小崔啊，哎，在座的都反映你消极怠工。哦，按说这事儿呢，也不是说不可以原谅，但是毕竟不是什么好事儿。不是厂长，其实我也没有消极怠工，我只是有2次下雪天的时候，这雪大，我就迟到了一下。这个名儿，下雪是全市都下雪，就你们家下雪吗？你就不能克服一下吗？正点上班这事儿，是最起码的规范吧？表又停了，这个表啊，你不修它，它真没正点儿。哎，小崔，你不是喜欢唱歌吗？你给我们唱2首歌，唱完之后写个检查，这事儿就过去了。快唱吧，唱啊，让你唱来了，哎，快唱。好，接下来的一首歌，送给亲爱的厂长，希望您的生活每一天都像歌词一样快乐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铁门啊，铁窗啊，铁锁链，手扶着铁窗往外。陈伟，什么意思啊？陈滚！陈国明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惹你撒野啊？你给我停职检查！太不像话了！他打我。老舅和厂长阴差阳错，两边的误会越来越深。从这一刻起，老舅彻底放飞了自己的人生。他不会想到自己的一生会有多么的绚烂精彩。开心，痛快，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，使我不得开心颜。就是，我就打他。做得好。我真的待不下去了，我受不了这窝囊气，我也不怕他们给我开了。没错，那你不干你干啥去？你上哪去？你喝西北风去啊？你还有一家老小呢。老天饿不死瞎家巧，还能饿死我？没错，你跟这几茬哄。铁门啊，铁窗啊，铁锁链，手扶着铁窗往外面。外面的世界是多么美好啊！能不能别唱了？那唱牙给你掰了信吗？饭店你家开的？这是从哪儿冒出来的山猫野兽啊？跟咱俩比划比划呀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咱俩比划比划。不是这句，上一句。饭店你家开的？再往上一句。刚才说啥？能不能小点声？再唱牙给你掰了信吗？我信。我信。哎，你能不信吗？不能，
我不信，你不就揍我了吗？那不对，你得说我不信啊，是吧？你说不信，我能嘎巴我给你一下，我能打你。现在你说信了，我现在就是我不会啊，我咋整啊？对，现在我就是不想让你打我呀。那不行，我得打你啊，兄弟啊！为啥呢？我前阵我是刚从里边我刚出来，兄弟们说大哥让你吃点饭呀，喝点酒，整点烧烤啥的呀。我刚坐你搁那嘎又铁门铁窗，你让我伤心了。那对不起，大哥，我这对不起，我就哎，就这人是不是挺有礼貌的？看这玩意儿。老舅，哎，老舅，你出来一声，快！你说他妈还带着他妈孩子，你说你就搁这边没正事儿，你说你什么玩意儿呢？来，大哥，上个串啊！这个兄弟，你信吗？不信，信！我干啥？什么？我不知道你是信不信的。我上串儿。咋了，小崔？崔大爷，我爸被抓起来了。什么情况？刚公安局的给我打电话，说我爸是杀人凶手。没事。不正经也无妨，是他来时路上的倔强。你看那件貂皮大衣印着四天王，别碰，那是他独家珍藏。他非要站在浪潮上，老婆小里的天才有好多梦想，走街串巷，捧着东北的粤语腔，那段背起行囊的路途就布满忧伤。人生啊，我们谁都不擅长，偏要折腾个模样。只要念念不忘，总有回响。有你在我也不算流浪。直到长大之后才看清你扛的那一片天，不是高楼林立，而是锅碗瓢盆的扣人心弦。老磁带里播着崔健，一口酒配一碗面，日子一天一个样，背影模糊澡堂的烟。不信星座也不信命，他说天才不写简历，无论东北下几场雪也盖不住你的不服气。他总能面对所有问题说句不碍事儿，平凡的天才只是去了更远的地儿。人生啊，我们谁都不擅长，偏要折腾个模样。磨破了手掌，握住了梦想，跌跌撞撞也活得滚烫。